从什么时期，你迎风而行，踏上征程，宇宙鸿蒙，山河猎猎，你仰日落星辰，举目四望，却不曾低头。没有光吗？点亮？没有路吗？ 开辟，古墓可以成为什么？茅舍、宫阙、万间的广厦，种子可以成为什么？五谷、酒酿、歌声飞扬的麦浪。 蚕丝可以成为什么？素衣、霓裳、荣光满载的古道。符号可以成为什么？造字、作书，不曾断流的文脉。先祖永恒，我们刹那。先祖造屋，我们安家。 先祖春种，我们秋收；先祖骚思，我们丰衣；先祖诉说，我们聆听；先祖探寻，我们奔赴。奔赴的远方。 有你照造的蛟龙，仰望的苍穹，有你相望的北斗，你播撒的种子，从这里开始，沿着华夏的麦脊顺流直下，勾画出所有河流和山脉的模样。你在天地之中，从这里开始，中原、中华。 最终成了一诺千金的担当，成了我们共同的名字——中国。你燃起的那一簇火，从这里开始，照亮着历史星河、山川大地，照亮着我们的来处和远方。你化作泥土。 成为支撑华夏战力的大地，你漫入黄河，成为恩泽万代的巨龙。你未曾离去，我们不曾忘记。科技之光走向岁月深处，文明之火见证四海共拜。跨越时间与空间。 我们回望千年之前的文明星光，倾听来自远古的声声呼唤，重逢黄河两畔的勃勃欢歌，扣动奔腾于民族血脉中的理想动力，共同致敬上下五千年的盛放时光。这里涌动着万世传承的深情故事，这里升腾起炎黄子孙的精神家园。 这里开启了全球华人的敬祖朝圣，华夏赤子血浓于水，寻根归宗，四海一心。恭祝壬寅年皇帝故里拜祖大典圆满成功，祈福中华，同一个祖先血浓于水，同根同子同源，祈福祖国国泰民安。 让文明的光芒熠熠生辉。同呼吸，共命运。阴历3月初3。3月3，拜轩辕。三月三，拜轩辕。同根人伦始祖。同根同祖同源。我们的面孔曾是你的模样，我们的名字源于你的一脉。 我们的文明，实践你燃起的火把。我们的今天，便是你走出的答案。
皇帝故里，跨越千年，征程与共，再续华章。你的未来是我们，我们的未来与你同在。